跨境天使平台 Angels Global 于去年八月在硅谷成立，平台专注于创业融资，线上每周多次移动端微路演，线下每月精选项目中美视频路演日和一加一私密深度跟进，至今路演50多次，有350多位常驻天使投资人，成功帮助10个项目获得总计500万美元的早期融资，融资成功率近20%。本期节目特邀到跨境天使平台创始人詹鹏鹏，讲述跨境天使平台的独特运行方式。跨境天使平台它是一个在全球化的这么一个大背景下进行创业融资对接的这么一个平台。詹鹏鹏，复旦大学法学博士，在上海有过多年创业融资操作和法律经验，在复旦大学风险投资研究中心完成博士后研究。那么在我就是做了10年律师以后，那我觉得自己的事业有一个天花板，我希望呢开辟一个新的天地，所以呢我有找机会呢到硅谷，美国硅谷来看一些这边的创新项目，所以我决定呢这个地方是我非常适合我发展的一个地方，那我想在这里寻找机会，所以呢我就在美国这边就是过渡了一年的法学院，然后呢在这过程中我就想到了这样做这样一个平台。那么正好恰逢微信比较popular 的时候，然后呢我就首先呢在2014年的8月7号就推出了微路演。那我微路演是跨境天使平台独创的路演方式，使用微信群，创业者用图片、文字、语音展示商业计划，并回答投资人提问。平台在美西时间每周二、周四下午6时举行为时20分钟的路演，并会在中美两地同时举行视频见面会。如需进一步接触，则安排创业者和投资人在硅谷、上海、北京、深圳等地见面，1对1深度洽谈。尤其是在跨境的这个一个场景下特别特别高效，因为有很多投资人，包括徐小平老师啊，包括很多知名的投资人啊，他们经常会往返于中美之间到硅谷来看项目，但是成本非常高，要花很多时间，要这个也会有出差的开支，也会很耗精力，非常累。那这样的话，通过这样一种我们的微路演这种方式，他们可以很轻松的拿着手机就在中国就可以看硅谷的项目，这是第一个，效率非常高。第二个呢，私密性很好，就是和有很多这种创业大赛啊这种公开的路演不一样，我们是一个封闭的微信群，所以创业者和投资人是在一个封闭的环境中进行对接，只有认证投资人、合格投资人才能参加我们这个封闭的微信群，保密性非常好，可以解决创业者的后顾之忧。从最开始你在做微路演，后面到视频，现在更进一步，你开了这个咖啡馆。对，这个是我们的所有的创业路径，我们也是一个创业项目，但我们的创业路径一直是按照我们所服务的对象，也就是一个创业社区，创业社区就是我们的服务对象。我们做跨境视频路演也是因为投资人觉得微路演非常好，很方便，可是我看见我们的人脸啊，对不对？那好，那我们就推出了跨境视频路演，你可以看见我们的人脸。那再到后面我可以看见，但是我们希望有些交流的机会，我是一个创业者，可是我的项目还不够成熟，我还达不到你们路演的标准，可是我希望能跟你们交流，怎么办呢？那我们就推出了一些 social 这样一个社区的集聚的这么一个一些活动，让大家聚在一起来进行交流。比如说我们就有 hiking 了，那么 hiking 非常好，我们可以一起锻炼身体，可以欣赏的美景，我们又可以交流项目，又可以交朋友。不少的创业者在我们这里找到了合伙人，找到资本，也招到了一些好的员工。那但是 hiking 不是适合每个人，有些人觉得我年纪大了，那我可能不适合 hiking， 或者我就是很宅，我不想去参加你的 hiking 活动。所以我们就推出了满足这些又一部分人的需求，说他不想到户外去，那怎么办？那我们就搞 coffee， 所以我们就有了 AG 咖啡馆。AG 咖啡馆坐落于硅谷创新中心地带 Palo Alto， 是硅谷首家公益性创客交流平台，为广大创客和投客们打造一个展示项目、寻找合作伙伴、沟通交流的绝佳环境。通过众筹会员制覆盖运营成本，使用自助咖啡机省去服务员成本，志愿者值班制体现参与精神，成为众筹会员可在一整年内到店免费喝咖啡会友，免费参加 AG 举办的各类创业交流分享活动。那 AG 咖啡馆就是在这样一种
就是不断由着我们根据这个对我们所服务的创业者、投资人这样一种需求的判断，来根据他们的需求，我们来推出，所以就产生了这样 H 咖啡馆。我们也希望你咖啡馆能够越办越好，谢谢。能够开西雅图的分店，谢谢。你觉得在这个过程中间，你收获最多的是什么？其实说到收获，很多人会问我说，你的盈利模式是什么？你做这么多事情，你的 return 是什么？到目前为止，我们从来没有收投创业者一分钱。那我们就是抱着这种公益的心态，首先我们要帮到别人，到一定的时候，人家也会帮助我们。这样说回来，有人说，那你不是傻吗？对不对？中关村硅谷办的主任是谭峰说，那我很担心你啊，你这个怎么办呀？你对他非常担心。对的，我说没关系，我说我们帮到别人，别人一定会帮到我们。那我觉得我们到目前为止，我们收获了很多很多，我们收获了很多创业者对我们的认可，对我们的口碑的这种传播，他们会去告诉他们的伙伴说，哎，跨境天使平台 Angels Global AG 非常靠谱。时候也希望你能够为我们中国海归协会写一句祝福的话。好的，谢谢。